去年年底，深水埗主教山地下蓄水池曝光後，不少市民和團體都希望保育這個有百多年歷史的建築。過去政府雖然不斷興建水塘和完善供水設施，但戰後因為人口急劇增長而令食水需求不斷上升。自上世紀60年代到80年代，香港先後經歷多次制水，直至大量輸入東江水後才逐步解決供水問題。經過多次延遲的制水措施，今年10月8日終於開始實行。第一級制水維持了18日，而第二級制水就在10月26日實施，每日供水10小時。這個情況會維持到明年的雨季。究竟今次為何要制水呢？因為1980年我們的雨季很旱，而1981年這個雨季也旱，所以到1981年雨季完的時候，我們的存水量不過是總存水量的 47% 而已。如果我們不制水同埋唔開海水化淡廠，我哋到1982年10月度，我哋得到20%到嘅總存量。咁呢樣嘢就係相當危險嘅。同埋仲有一道問題咧，就可唔可以捱過1983年嘅旱季咧，亦都有問題。咁所以咧，我哋需要制水。好多人去旅行或者行山嘅時候，可能會見到一啲滿滿嘅細水塘。其實呢啲水塘嘅容量都係好細嘅。就以石梨背水塘嚟講，佢嘅容量咧就只係相等於香港一日嘅耗水量。同時，近市區細水塘嘅存水主要係用嚟應急嘅。實際上，主要嘅供水水塘係船灣淡水湖同萬宜水庫。但係目前淡水湖嘅存水量咧就只有四分之一。嗱，呢度就係俾滿瀉時用嘅排水壩啦。看看現在的水位和壩距離多大。至於萬宜水庫呢，目前就只得五成的存量。水庫滿的時候是可以升到這個圓形排水系統的頂，然後流出去的。但是現在的水位呢，就只是去到岸邊而已。至於中國供水方面，現在每日東江水的抽水額高達60多萬立方米，佔了香港每日耗水量三分之一以上，接近現存系統負荷能力的飽和點。為了配合這次制水，政府立刻展開幾項工作來配合整個措施。成本貴而開支大的海水化淡廠10月初重新投入生產。這座耗資了4億多港元興建的化淡廠，每日可以生產182000立方米的淡水，佔全港的耗水量12%。有很多人都說海水化淡廠所要耗費的燃油都很多，同埋開支的費用亦都很大。為什麼我們今次要重開它來操作呢？海水化淡廠的總產量，即係每日的總產量就大約是我們每日的耗水量的12%。咁即係簡言之話，如果我哋唔開海水化淡廠咧，我哋可能要更進一步制水嘅。即係話而家雖然制水二級咋，但如果我哋唔開海水化淡廠咧，可能我哋要制到三級制水嘅。